你还好吧？想不想吐啊？小心！啊、不是，你不有喜欢的女生了吗？怎么还靠在我身上？真当我是哥们儿了、啊哎？小心啊！要不要去医院啊？怎么对银杏过敏啊？你对银杏过敏，干嘛还买银杏啊？ 七千年了，习惯就好了。哦、啊，还几千年，真把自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啊、吃银杏的哎。哎，小心小心、啊！怎么也没穿被子呀啊？穿 如星坠落在平行时空只能遥遥相望错过这一生渺小不容我再世、哎、你怎么在这儿啊至呢至于至于楼上睡觉呢他有点不太舒服你<天>好好照顾他哪来这么多网友啊漂拜拜 恒，你心未动，我心风起云涌，用尽一生换一次心疼。真的没想到你会有这样的癖好。 虽然我的内心是很保守的，但是我我愿意，我我愿意支持你的癖好。嗯，我我我有什么癖好啊？虽然印证了我对你的猜测，但是我会尽量为你保密的。嗯 终于落在我手里了吧？文素汐啊，文素汐，这都是文素汐干的。

昨天还吃银杏过敏呢，写什么破风筝。哎、嗯，看到每一个星期风光都忍不住跟你分享，你心里下的雨都淋在了我身上，别想逃出我的。 不让一下，谢谢。